我喜欢你。哎，你喝了酒就不要开车了。嗯，上车，快上车。你可以吗？你只知道会做驾驶。 小心车！我有种不被信任的感觉。平常你开车，我都能享受被载的幸福。为什么？我开车技术好啊。错，大男人，因为我信任你。 标准配备的车 ，Mitsubishi Sebring。 我的爸爸比别人炫，因为他有蓝牙无线，只接电话不接线。 Sebring 唯一配备无线蓝牙，让全家沟通开始发芽。